之前有一部电视剧叫《我是特种兵》，这部剧里较为真实的透露了特种兵的情况，真实的特种兵也是这样，个个都是一等一的高手，无论是射击、格斗、拆弹、反侦察还是军事行动的配合，都是佼佼者，他们的身手很是了得，很多特种兵退役多年，很久不训练了，身手依然是三五个人无法近身，足见特种兵的厉害之处。那么问题就在这，假如特种兵犯罪了，警察抓捕起来是非常的困难的。之前剧中还有个情节让人觉得很不可思议，剧中一个退役特种兵犯罪逃逸，出动了数百名警察依然是奈何不得，最后只能请出来他退役前的特种兵部队，出动了一个特种兵大队进行围剿，最后才抓捕归案。虽然电视剧有夸大的情节，但是也能够证明特种兵的军事素质之高，真的不是一般的警察能比的。为了避免伤亡，用特种兵来抓捕特种兵是最好的方式。不过在现实中还真的发生过这么一件事，特种兵退伍后因为盗窃入狱，但是他居然能在不伤害狱警的情况下悄悄的越狱，等他逃出去之后，狱警才发现少了一个人，最后出动了武警民警加一起1000多名才把他抓捕归案。后来据悉，他曾经在部队特种兵服役5年，上世纪90年代参军，据说在部队还有立功的表现，他的军事素质没得说，在追捕过程中他的反侦察能力让警察的抓捕工作展开得很艰难。说起他为何入狱，还得说说他犯事的过程。退伍之后，谁都没想到他会走了歪路，加入了一个叫公路盗窃匪虎队的团伙，专门瞅准公路上的货车扒车行窃，据说最后犯罪金额达到50万，因此被捕入狱。后来他逃狱的时候，据悉没有任何人的辅助，他越过了4道关卡，期间没有伤到任何一个狱警，也没有惊动任何人。参与追捕的人员透露，负责关押改造参与追捕的人员透露，负责关押改造重刑犯的深州监狱管理非常森严，绝不允许犯人从改造区拿走任何东西。但王振清入狱还不到9个月，就躲避过狱警的视线，偷偷用编织袋自制了越狱用的绳索。后来在抓捕的时候，动用了1000名武警、警察，因为即使特种兵出身，警方鉴于其军事素养，不得不采取了地毯式的搜捕，基本上是50米设立一个哨卡。展开搜捕的时候，有村民提供了一个很重要的线索，在村旁的玉米地见过一个人，上身赤裸，腿上带伤，出入在玉米地很久了。警方随即开始侦查，警犬更是从地里叼出来被啃过的生玉米棒。部分村民和参与搜捕的人员认为，这个时候是很难搜捕的，庄稼没成熟，为他提供了掩体，玉米和水果为他提供了食物，他身上连一个金属片都没有，警方甚至无法启用定位设备。但是这个机会稍纵即逝，随即警方手持防爆棍在玉米地里展开了搜捕。前天夜里深州下了一夜雨，但警方并未停止地毯式搜捕，千余警力在深州南部方圆数十里范围追捕王振清，但未能找到他的行踪。最终经历14个昼夜的搜捕工作，王振清终于落网了，残余人员无一伤亡，因为王振清没想过伤人，否则的话估计情况不会这么乐观。现如今对于退役的特种兵如何安置也是一个重要的问题，毕竟这样的人才在某些方面是超过常人的，如何的合理利用才能让他们不至于走向歪路。对于特种兵犯罪这件事，你是怎么看的呢？